东木研究阿伦です。对，没错，我又来到了这边，这边是富士山的五合目。对，如果大家有印象中，如果追踪我够久的人，我三年前也有曾经来这边的同一个地方有拍过同一个开场白。对，我今天呢又跟朋友要来挑战爬富士山啦。对，之前我曾经有说过一句话，就是说那个曾经有流传一句话，就是说如果排来富士山的人来第二次以上的人就是傻瓜之类的。对，没有错，大家可以看到现在是大家公认的傻瓜。对，可是这一次来呢跟三年前来的时候呢有非常非常大的不一样。首先呢就是我身上的装备呢变得更齐全了，尤其是大家看到我后面这个呢是360度的那个摄影机哦。这等一下我在沿路上会在某一些定点呢去拍摄一些360度的影像，然后另外我会再做出一部360度的影片哦，到时候大家也不要忘记去看一下哦。然后呢今天我们也是预计从五合目呢先爬到八合目，我们上次是到本八合目，这一次我们稍微放慢步调一点，我们决定到八合目那边呢先休息，然后休息之后晚上呢再去宫顶去看玉来光国来锅。对，没有错哦。而且我这次还带了三年前的那一根金刚杖，到时候可以在这边烙上今年的那个印的，所以我今天把它带来了。不过呢因为它其实用起来并没有说太好用了，所以说我还是使用这种一般的这种登山手杖，在我登山的时候用会比较好用。然后另外呢这一次的行程我身上的服装很多都是由那个百亿这间公司所赞助的，非常感谢他们。好，那我们现在呢就出发。我们这一次呢一样是走那个游戏大路走，就是吉田路线哦。那我们就来看看这一次的登山呢跟三年前的我到底会不会有什么差别吧。走，我们现在出发吧。折叠手杖，嘿。好，然后这边有很多马哦。上次有讲说这个呢其实是五合目到六合目之间，其实你也是可以付费坐马的哦。然后应该是不便宜啦，那我们就步行上去吧。哦，因为富士山呢维护不容易哦，所以如果在入口处它有这个你可以付费1000块的话呢就可以拿到一张像这样子的牌子。对，然后这个牌子呢据说在一些店里面可以得到一些打折之类的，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为富士山尽一份力哦。吉田路线这次依然是走那个最适合一般人出行者走的吉田路线，我们这样走上去就会到山顶了。然后我们今天的目标大概是在这边吧，八合目左右的这个地方。好，然后今天因为是假日的关系哦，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前面人超级多的，等一下可能应该会是一个排队上山的感觉了吧。对，今天天气真的超级好，天超级蓝，所以说明天的早上呢应该是可以看到日出没有问题啦。因为天气很好的关系啊，所以太阳很大，然后所以说大家要做好防晒的准备啊，像是我今天也是特别穿这种长袖的东西来准备做防晒，要不然如果你在爬山还晒伤了得不偿失啊。哇，才刚进来就已经可以看到美景了，有人骑马下山哦。然后对，然后我们现在因为刚准备要上山嘛，然后大家如果有机会来的时候，可以看到迎面而来往我们反方向走的人呢，大部分呢都是昨天登完山现在下山的人哦。然后大家可以有趣的现象可以仔细看一下，就是迎面而来的人，他们脸通常都是非常非常的疲惫的，所以说相对的，我们可能等于是可以看到明天的我们的脸，大概就是像这样子，大部分人都是那种超累，然后可能脚很酸很痛这样子哈。我们现在没有办法拍给大家看了，因为之前不能乱拍人家的脸嘛。不过如果有机会的话，明天可以再拍给大家看看我那个下山之后脸的跟现在这种的感觉是不是有什么差别。我现在有点无法想象。对，然后呢我这一次拍影片呢，因为毕竟事隔三年嘛，上一次爬是三年前，所以可能中途呢会讲的东西也许会有重复，也许会有新的，也不一定，这一点就请大家多多见谅咯。好，那我们出发开始上山咯。大家看一下这朵花，这朵花呢好像叫做 Hotaru Bukuro， 对，就是翻成中文呢就是萤火虫的袋子，然后里面呢就是会藏一些萤火虫在里面哦。现在有一只苍蝇藏在里面，开始有登山的感觉咯。哦，现在看到这个是雾呢还是云呢不知道，总之感觉很浪漫。然后这边有在租这个登山用的安全帽，所以大家如果有需要的话呢可以来这边租哦。这边应该是这个押金2000块日币。好，我们现在呢来到这边是六合目，一经过就开始勾起之前的回忆，大家可以比照一下上一部影片哦。等一下就是可以看到那时候我经过这边的时候其实天气没有好，可今天呢大太阳，后面的云层也看得超清楚的哦。好，那我们也来保全一下富士山吧，为富士山尽个力。
现在呢在六合目，标高是2390公尺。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耶，这就是我为富士山尽一分力的证明啦。哇，刚好云飘过来。然后这边呢，我这里呢也正在拍摄360度的影片，所以大家呢等一下有机会呢可以去看一下我拍的360度的富士登山行哦。快走！哦，下面那边是我们刚才休息的地方。上面这边呢，应该还没到七合目吧，然后再努力一下咯。欸，跟上次比起来呢，因为天气已经比较好的关系嘛，上次有点阴阴雾雾的感觉哦。爬起来呢，虽然说是凉爽的，现在这边的天气大概有十几度吧，可是因为太阳还是晒下来，再加上有这样洞的关系嘛，所以目前还是爬一爬会觉得累，会热啊。然后停下来就会觉得有点冷，所以大家在衣服的穿着上要注意，要那种准备好那种好穿脱的那种衣服才会比较适合来爬富士山哦。据说我们刚才在五合目的时候，那边有人说今天呢山顶白天的温度呢是-2°，对，所以说那种山下跟山顶的那种温度差呢非常的大，所以请大家千万要注意不要着凉咯。因为富士山呢是火山火山的关系，大家看到这下面的地都是像火山岩一样的碎石头，所以我们在走路的时候呢，其实说真的呢并没有很好走，有时候可能会像这样滑滑滑的样子，所以大家在走路的时候也千万要记得要小心哦。那个地方呢应该就是七合目了。好，现在就以那边为目标往上努力吧。附带一提，下面呢现在是像这样，其实今天还蛮适合爬山的，那个风呢非常的凉爽，云一飘到你这边来的时候，你就仿佛那种打开家里面冷藏库的那种感觉，就是一阵凉风那样吹过来。哦，看到七合目小木屋了，就在前面这里，那就是我们第一个中继点。哦，这边开始有点像排队上山咯。 OK， 啊，累累的，啊，装什么可爱？一定有人这样想，对不对？好，那我们继续往上走。中途休息时间。已经开始慢慢的比云层还要高喽。今天的天气真的很好。啊，好，出发！大家不要忘记去看这个360度的这个影片哦，应该还蛮有趣的。大家看到七合目就在眼前了，就在前面这里小屋这里了，哇，超多人的。然后在快要到七合目的地方的时候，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这边的地形呢。已经开始不像一般的道路，已经开始有点那种半登山的感觉了。从这边接下来开始才是硬仗哦。OK， 我们来到了七合目，2700公尺。OK， 这边应该可以那个烙印我们的那个登山杖哦。嗨，怎么样？OK， 我们烙出来了，有点黑。哦，然后从这边开始的饮料呢，包括水呢，一瓶就要400块哦。400块的运动饮料。然后到了七合目之后呢，我已经换上了这个外套，因为开始会慢慢变冷，所以我今天加了一件外套。然后呢，从这边开始呢，大部分都是那种岩石路关系，我们会有时候会需要用到手把，所以这时候开始呢，要开始戴手套跟把这个。手，如果你有戴手杖的人，就可以把手杖先收起来。对，因为我们暂时应该是用不到的。对，好，等一下这边休息一下，我们就准备前往更严峻的山路喽。就是这个坡让大家的速度慢下来，好像很多人到这边呢，几乎都是手脚并用。好，接下来就换我们喽，把相机收起来，改成这一台 GoPro 来拍摄吧。OK， 富士山山顶，还要大概5个小时。好，爬上来，深呼吸。在高山呢，一定要好好的深呼吸，不然氧气不足呢，很容易有高山症哦。
这边上厕所要200块哦，这边很有那种先进的感觉。OK， 继续加油！江江，这边有可以印两个，下一关，继续往前进 ，Go Go Go！这种爬这种很累。那这边呢是七合木，七合木的算是偏上一点的地方，我再看到云呢已经完全在我们的下面，休息一下。哇，这个画面太浪漫了。OK， 继续前进吧 ，Go！ 平成30年，应该是平成最后一年。OK， 很好，已经没有地方可以绕了，糟糕。喂，超级漂亮的。对，现在这边真的是超级漂亮的，这样看下去那种感觉真的非常的舒服。然后现在这个烙印的这边呢，已经渐渐的越烙越上面了，下一个地方好像就没有地方可以烙印了，怎么办？看来只好牺牲一下阿伦贴纸，把阿伦贴纸先暂时撕下来，对，要不然真的没有地方可以烙了。今天的小目标就是在上面，将这一个鸟居。哇，这一段真的难爬，看这边超级陡，那一段真的必须要手脚并用，不然根本上不来。一下稍微喘一下，我们等下再继续往上走吧。这边如果你想要休息的话呢，就是靠边边，让那种走比较快的人先走就可以了。2018年到手，上次在这里2015年，我的天哪，接下来要爬这个。对，接下来要爬这个超陡的这一个坡哈。等一下再爬到上面，大概就差不多要到今天要住宿的地方了。是的，好了，那我先把摄影机收起来，要开始爬这个很难走的坡喽。耶，终于又到下一个山上小屋。超级累，真的超累。可是我们现在已经到了很高的地方了，好，在这边休息一下，应该快要到今天住的地方了，休息一下了。好，因为这边已经绕不下了，它现在已经绕到上面来了。不过呢，接下来呢，这里也是一场硬仗在等着我们，因为山上空气比较稀薄的关系，它其实有在卖这个东西，然后一样是越上面越贵，吸一下那个精神会好很多。精神来了，再休息一下再上去。好，然后这个呢就是富士山的火山岩。对，大家看火山岩的特征就是很多表面很多坑洞，它很轻，到处都是各种不同样子的火山岩。继续往上爬咯。 OK， 好，我刚才偷听旁边的导游讲了，说我们现在身处的这个位置呢是3000公尺，就刚刚好3000公尺，标高3000公尺的地方。看看云海已经在很低很低的地方了。哇，这边真的是走几步就要休息，就要停下来休息一下，不然真的会有一点喘不过气来。啊，目前还看不到我们要去的地方，可能是这个吧，可能是这一个吧。继续加油，这一段也是超级难爬的。那我们还要再往上爬，已经看到房子了，希望是那边。大家看得出来，我现在超级累嘛。对，这边真的是很难走，大家看一下。大家真的都是那种手脚并用的方式上去，佩服佩服啊！各位，现在那边呢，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一条零线的影子吗？这个影子呢，就是富士山从那边的太阳亮照过来的影子哦。给大家看一下，哇，有没有？就是这一条，这条呢是那个富士山的影子，这个是只有现在呢才看得到的哦。终于看到房子了，在这边。
富士山山顶还有三个小时多，哎呀，不过那也是明天的事。目前这边标高3100公尺，对，带大家看一下这边的风景。太阳快下山了。啊，好，来，有第一次上厕所，就贡献给他。巴赫姆，我来管。哦，快笑不出来，因为还没到，还没到我们今天要住的地方。然后现在巴赫姆后外面看出去的景色呢，就像这个样子。对不起，配我这个很累的脸。糟糕，一种体力不比三年前呢。看来平常要多运动。在这边休息一下，一下下，然后我们再接着往上走。希望能够在太阳下山前赶到我们今天的目的地了。好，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呢越爬越高呢，这边的植物呢就越来越少了，下面那边还是绿绿的，然后现在这边呢几乎已经长不出什么草出来了。还要多久才会到达我们住的地方呢？该不会是那一间吧？亮亮的那里。各位，现在呢已经天已经开始暗下来了，现在开着灯的人呢也越来越多了，因为现在那边你不开灯的话几乎是看不到路的。 yeah， 这次爬的比预估的要慢很多，哇，超累的。好，我们在那边休息一下，再继续往上面前进喽。我觉得我们今天住的地方应该离本巴赫姆还蛮近的。这也是，还是在巴赫姆，白云庄，还差一点点，还没到。啊，应该是下一间了，应该下一间的三小屋。啊，断句断的很怪，对不起，山中小屋，应该就是我们今天要住的地方了。休息一下，等一下再出发喽。到了，耶！ Yeah， 好，虽然大家看不到，不过就在上面了，上面那一间，啊，要住的地方，声音变多了耶。好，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要住的地方——原主寺，标海拔3225，等于是这样子，我们距离富士山山顶了，只剩下大概500公尺就可以到了。啊，终于到休息的地方了。哦，好感动。我们现在要先去 check in， check in 之后呢要吃饭，吃饭，那我们进去吧。在这边也是不要忘记要烙印一下啦，刚好跟我三年前来的在羊的上面。 OK， 我们看现在先进去休息一下吧。啊，终于到了，终于可以休息一下。对，然后等一下呢，啊，他说他等一下会来叫我们，就是8点的时候吃饭了。然后现在是几点？现在是7:40左右，已经累到有点口齿不行了。然后明天凌晨1点的时候呢，要再爬起来，再继续往上攻顶。听说5点，今天是5点的那个会有日出。哦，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的晚餐，是咖喱饭，然后有2块炸鸡块，然后它旁边就是有这种腌菜呀，还有热茶可以喝。啊，朋友已经挂掉。对，那我们就准备开动喽。你看，他妈趁热吃。啊，日本人真的很爱咖喱。嗯，安定的味道。好，我现在要准备睡觉了。大家看到跟旁边的人超近的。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明天我们来等着看我跟山顶看日出。今天的影片到这边结束了，我们下次再见，拜拜。